Sierra Lee 在岛上。如果我们之间失去联络，在一个下着雨的夜晚，如果你记得生活的一切密码，而我记得你的名字，在那座看不见泥土的山丘，你会把伞打开吗？你会把伞打开，并且为我遮挡戴罪的眼泪吗？如果我曾被放逐，又回到你的身边，在开始革命之前埋下我的弹药，让手枪生锈，你能接受我背上的鸟群，为他们预备屋舍吗？你能宠爱他们如同爱惜自己的影子，并且喂养他们吗？他们飞过野火缠身的垃圾场，流浪在大教堂的钟塔和孤儿院的屋檐之下。他们练习模仿手风琴的呼吸和旋转木马的升降，也学会顶着魔术师的帽子跳佛朗明歌舞。啊，生活！你看见他们肩上美丽的枪伤了吗？别担心，那些动荡都会化作给我们的预言，给我们的歌。每一个音符都会因此拥有重量，凿穿我们的信仰。即使我已经干涸，流不出一滴眼泪，一滴鲜血。我们即将分开，搭乘不同的列车。我们分开，穿过每一个两两相异又无比相似的平原，让折翼的鸽子带走橄榄树的春梦，越过洪荒，教你在远方游醉，越过树叶，有忏悔洗劫你的眼角。别担心，我们即将分开，像你的神曾经告诉你的那样，因为梦境无法永远睡在同一张床上，我们即将分开。我会在夜里投下烧夷弹，照亮每一座虚构的坑谷，如同你曾经流泪观赏的那些画面，最后的激情和死亡。如果此刻你从梦中醒来，别担心，我们已经分开，各自生活在战争不愿造访的城市，为了微笑奉献。如果你看见窗上的倒影，你要想起这一切，分开，直到世界崩毁倒退，还原成我们曾经居住在其中的模型。